宋仁宗年间，塞外西夏，大举进犯边关。当时边关的元帅是杨家将第三代杨宗保。宗保今年整整50岁了，威风不减当年。宋军和西夏军几番交战，互有伤亡，不分胜负。西夏大营扎在飞龙山下，形势险要，易守难攻。当地人传说山旁葫芦谷有悬崖栈道，可以通到山后。宗保和将军岳松商议，要亲自去探明栈道，包抄敌营，出奇制胜。当夜，宗保命马童张彪备好白龙马，只带2名亲兵，乘着月色悄悄出关，直奔葫芦谷。拂晓时，白龙马驮着宗保回来，岳松忙出关迎接，哪想到杨元帅心窝重箭，已经牺牲了。他又派人去查找随员，发现2名亲兵干死，张彪也身负重伤。西夏听说宗保已死，攻关更加起劲，十分紧急。岳松忙派孟怀元、焦廷贵二将连夜启程，去京城搬救兵。孟焦两将来到京城杨府，只见门外安安静静，府内喜气盈盈。原来军情这天正是宗保50寿辰，全家正准备为元帅庆寿。寿堂上悬灯结彩，明烛辉煌。宗保夫人穆桂英本是一员能征善战的女将，今日换上红装，内外忙碌，思念起镇守边关的丈夫，不禁默默祝祷，愿他捷报长传，永保安康。宗保的母亲柴郡主心里也特别高兴，亲自帮助儿媳料理寿筵。这时老管家杨红通报孟娇两人来了，郡主和桂英以为他俩是为了宗保的寿诞而来，非常欢喜。婆媳二人迎出堂来，却见孟娇两人身穿素服，面带愁容，不觉愣住了。郡主忙问边关的情况，孟娇两人跪倒在地，哭诉了宗保牺牲的经过。郡主和桂英听到这意外的消息，悲痛欲绝，几乎昏倒。穆桂英立刻就要查报祖母佘太君点将发兵，郡主怕一时急坏了太君，要他忍住悲痛，过了今日再做商议。又叮嘱孟娇两人快去更换衣服，先不要向太君吐露真情。不多时，在笑语声中，众夫人和八姐、九妹及宗保的独生子杨文广搀扶着百岁高龄的佘太君从后堂缓缓出来。太君坐定，只送上一盘寿子绒花，太君眉开眼笑地取了一朵戴在头上，众夫人也纷纷取花替代。桂英望见红花悲痛难忍，柴郡主向他示意，二人无可奈何地把花替戴上。孟娇两人换了衣服，拭干眼泪，来到寿堂，两人又互相叮咛，今日千万不可饮酒，以免失言。孟娇两人参拜了太君，太君问他们不在边关，回府做神。柴郡主忙替他们回道，他俩是为了宗保的寿诞而来。焦廷贵紧接着说，宗保大哥军务繁忙，特命我二人回来给太君叩头。文广见孟娇两人非常亲热，还问他们带来什么寿礼，二人回答不出。柴郡主又忙解围，寿礼已在前厅摆好，指使文广不要再纠缠二位叔父，快给太祖母敬酒。酒宴开始，寿堂上一片欢乐。佘太君接过文广敬的一杯酒，笑着说，你孟娇二叔与你父亲是患难之交，共同守卫边关，理应先敬他们一杯。孟娇两人正举杯犹豫，柴郡主劝道，贤侄一路辛苦，请饮一杯吧。两个人勉强饮了一杯，性情直爽的杨七娘见二将推推让让，很不痛快，便上前劝酒，硬要他们开怀畅饮。接着七娘又怂恿文广给穆桂英敬酒，哎呀，咱们怎么倒把寿星婆忘了，文广快与母亲敬酒，她可是海量。桂英勉强饮了，七娘又命文广给她父亲敬酒，也由桂英代饮。这时桂英心如刀割，不觉摇摇晃晃站不住了。太君不禁生疑，桂英平日颇有酒量，今日为何一饮就醉？孟娇两人最爱吃酒，为何今日推三让四？他又把二将叫到面前，询问边关到底怎样，两人吞吞吐吐不敢直说。太君更加生疑，厉声追问，他俩不敢隐瞒，只好道出真情。这突然的噩耗惊得太君猛地站起身来，
手中的酒杯当地一声落在地上。大家含泪把头上的绒花摘下，太君悲愤地叫道：宗保孙儿，今天是你五十寿辰，竟然为国捐躯了，你不愧是杨门的好后代，不愧是我的好孙儿。一家人同声要求太君发兵点将，杀敌报仇。太君说道：这发兵是件大事，孟郊两人速去上朝奏明圣上，听候旨意。如今我们先来安排灵堂，祭奠英灵。丞相寇准、枢密使王辉闻知宗保殉职，边关告急，大惊失色，立刻撞钟击鼓，上朝奏本。仁宗听到奏本，更是惊恐万分，忙召集文武大臣登殿议事。寇准主战，王辉主和，两人在金殿上争论起来。仁宗本想求和，但又不便直说，故意问谁肯挂帅出征。这时满朝文武面面相觑，无人应声。寇准保举杨门女将挂帅出征，王辉却道：杨家一门孤寡，老的老，少的少，怎能当此重任，万万使不得。寇准心生一计，奏道：杨家世代忠烈，宗保元帅殉职，圣上理应前去吊唁，一来安慰忠灵，二来也可使太君体谅朝廷求和的苦处。仁宗觉得有理，便和寇准、王辉前往杨府。祭奠完毕，太君问起如今边关危在旦夕，不知朝廷何日出兵，何人挂帅。仁宗不好开口，寇准说道：太君还不知道，圣上已采纳王大人的主意，决定向西下求和了。太君忍住悲愤，力荐仁宗不要苟安求和，如无人挂帅，他虽已百岁高龄，情愿挂帅出征。寇准连声赞成。王辉摇头说：太君纵然挂的帅印，缺少能征惯战的先锋，也是枉然。一句话未了，穆桂英挺身而出：太君若是挂帅，我穆桂英愿做先锋。众夫人也一拥而入。七娘怒冲冲的道：王大人，俺杨门女将都能冲锋陷阵，包你打败西夏，你要求和，俺们绝不答应。杨文广也从众人身后闪出来说：俺杨家要帅有帅，要将有将，文广年纪虽小，但杀敌报国，绝不落后于人。王辉冷冷的道：军机大事，不能儿戏，替杨元帅报仇是小，这朝廷的安危是大呀。佘太君怒道：王大人，你太小看我杨家了，我杨门三代忠烈，百战沙场，前仆后继，为国捐躯，哪一仗是为的报私仇，哪一仗不是为保江山和黎民百姓。直问的王辉哑口无言。仁宗听了太君的话有所感动，寇准见机在一旁立促，才下旨由太君挂帅出征。王辉仍不服输，要和太君打赌，能打败西夏，他情愿不再做官。太君轻蔑地一笑：好，凯旋回来，定摘你的乌纱帽。仁宗去后，太君立即召集众儿媳和桂英、八姐、九妹等，速作准备，明日校场听点。文广在一旁见没有提到他，急问：太祖母，还有我呢？柴郡主心想杨家只有这一个苗了，便劝阻道：战场交锋非比寻常，文广年幼，留在家中才是。七娘却怂恿说：文广是我的徒儿，若论本领，已和他母亲不相上下，就叫他去。文广苦苦要求，众人争执不下。太君说道：你们不必争论了，明日教场上让文广和他母亲比武，如比得赢，就让他去。第二天，教场上足旗招展，鼓角齐鸣，佘太君和众将士都来观看杨文广和穆桂英比武。母子二人飞马跃入校场，各施本领，互不相让，杀得难解难分。柴郡主只盼桂英取胜，佘太君、杨七娘和孟郊两人却都给文广助威。第二回合，桂英有意试试文广武艺精熟的程度，不时变化招数，大显身手。文广尽力抵挡，渐渐不支。七娘见势不妙，急忙擂鼓收兵。第三回合，决定胜负。文广悄悄央求母亲让他三分，桂英嘴里说比武不能相让，心里却要成全孩儿的壮志，等文广一枪刺来，卖个破绽，故意跌下马背。太君见此情景，心中明白，但见杨家又出了一员少年虎将，心里好不欢喜，
当即传令允许文广随军出征，又传令穆桂英、杨七娘为政府先锋，即日发兵。宋军浩浩荡荡进发边关，百姓们听说太君百岁挂帅，杨门女将骑上战场，都来夹道欢送。这日大军已到边关，岳嵩和守城的将士百姓都出关迎接，人心大振。太君一面安抚将士百姓，一面传令扎营。西夏王王文得到探马报告，不禁哈哈大笑，如今宋朝无人，派来12个寡妇出征，实在可笑，今日出阵杀他个落花流水，就和军师魏国太子王祥出营挑战。西夏军来到关前，只听得关内3声炮响，城门大开，杨门女将一起出阵，威风凛凛，声势夺人。王文心里不由震惊，杨门女将果然不凡。王文在马上言道，太君年过百岁，何必前来送死，依我相劝，及早献出边关，免动干戈。太君答道，你无故进犯边界，还敢口出狂言，快快马前归顺，饶你不死。杨文广早已按捺不住，立即催马出战。太君怕文广有失，即命七娘出阵擒敌。七娘纵马出阵，滚龙枪一举，勇猛冲杀。王祥招架不住，步步败退。王文大怒，亲自上阵接应，双战七娘。七娘叫了一声，来得好，一枪刺退王祥，回马迎战王文，梅花枪神出鬼没，杀得王文父子狼狈逃窜。宋军乘胜追杀，大获全胜。王文逃回飞龙山大营，心中闷闷不乐，想不到杨门女将竟然如此厉害，如今只有凭借飞龙山天险和葫芦谷屏障固守不出，耗他1月2月再找机会决战。军师魏谷献计，我军固守不出，宋军必然急躁，然后再从杨文广身上打主意，设法将他诱入葫芦谷，威胁太君献出边关。王文听罢连夸好计。第二天，杨七娘又到飞龙山前讨战，西夏军居高临下坚守不出，七娘直冲到寨门，又被乱箭阻住，只得回关交令。一连10多天，敌军只是高挂免战牌，太君心中生疑，便率领众将登上城楼，幕僚望敌情，研究对策。太君心想，敌营扎在飞龙山前，据险防守，一时难攻，如能得一骑兵闯入葫芦谷，直捣敌后里外夹攻，必能取胜，但不知这葫芦谷究竟有无暗道可通。回到军帐，太君又询问从前宗保探谷的经过，岳嵩答道，当日元帅也是想从葫芦谷出奇制胜，可是谷里情况未明，不幸牺牲了，马童张彪现伤势见愈，可传他来问话。张彪详细说明当日跟随元帅探谷的经过，那葫芦谷中林海无边，野雾茫茫，羊肠小路，千回百转，很难辨认，后来多亏采药老人的指引，果然发现直通飞龙山的栈道。太君大喜，赞叹道，宗保孙儿虽然未能实现他的计划就殉国了，但已探明绝谷，立下大功。穆桂英请求派他率领一支人马闯入绝谷，里应外合，太君当下就应允了。穆桂英正待出发，忽然探马报道，葫芦谷口已有西夏兵把守。太君一惊，莫非敌军已经有了准备？七娘听后却分外欢喜，连忙请战，俺正愁找不着敌军厮杀，快让俺出阵杀个痛快。太君忙说，七娘不可急躁。正在这时，忽然西夏派人来下战书，说太子王祥约杨文广在葫芦口较量，还说今日男来便出战，女来不交锋，敢来是君子，不来速退后。七娘一脚踢走来时，文广立即向太君讨令出战，桂英拦阻道，文广，这是敌人的诱兵计，不可莽撞。太君却哈哈大笑，我们正好将计就计，这是王文迎接我们入谷啊。穆桂英恍然大悟，敌兵前来讨战，正好将计就计，文广前去迎敌，我就率领人马闯入谷口。太君点头称是，立即命桂英率领七娘、文广和孟郊两人出关迎战。张彪听说穆桂英率领人马要去葫芦谷，不顾伤势尚未痊愈，主动要求带路，
太君加冕他说，前次你跟随元帅进谷立下战功，这次凯旋回来一起论功行赏。太君又想起老马识途的传说，命文广骑上杨宗保的白龙马，并勉励他说，骑上你父亲的战马就要学你父亲那样英勇杀敌，到时候这老马也可以当个向导。文广跨马出关，直奔葫芦谷，王祥迎战，故意把文广诱入谷中，桂英率领人马赶来救援，也乘机闯入谷中。王文以为宋军中计，心中大喜，命王祥牢牢堵住谷口。桂英进谷之后，即命孟郊两人分一部兵力把住谷口，防止王祥追击，自己率领大部人马由张彪引路去寻找翻山的栈道。这时天已黄昏，寒风透骨，狂沙扑面，山高路险，崎岖难行，桂英等披荆斩棘，奋勇前进，好不容易到达东南山路，看星斗已是三更天了。可是栈道究竟在何处，大雾茫茫，难以辨认，众将士下马寻找，也不见栈道的踪迹。大家正在焦急，忽见白龙马昂首长嘶，桂英心中一动，莫非是老马还记得路程？他让文广放开白龙马缰绳，任他驰骋，桂英等人在后面紧紧追赶。白龙马翻山越岭，来到一个山头，忽然停步不前。张彪细看地形，认出宗保元帅当日就在这里，下马进入羊肠小道寻得栈道。可是大家下马又寻，还是不见栈道的影子。这时天色微明，七娘忽见山坡上有位采药老人，心中大喜，当日替宗保引路的不就是一位采药老人吗？桂英闻之，急忙赶上前去问话，老人直指耳朵，摸摸嘴巴，却不回答。桂英大失所望，哪想到碰上个聋哑人。等到张彪赶来，两人一见互相认识，原来当日给宗保引路的正是这位老人。老人因害怕西夏兵，故意装聋作哑，如今知道是杨家将来了，十分欢喜。老人听说前次来探路的宗保元帅已经壮烈牺牲，不禁痛哭失声，他自告奋勇，愿意再给桂英带路。老人领他们沿着羊肠小路攀越一座高峰，果然绕到飞龙山背后。这时旭日东升，晨雾尽散，宋军已经神不知鬼不觉地通过栈道，在西夏大营背后埋伏下来，专等夜晚里应外合夹击敌人。这天寇准和王辉正好押运粮草来到边关，听说嘉英等人身陷绝谷，王辉又不免散布悲观失败的言论。寇准见太君从容镇定，料想其中必有妙计。黄昏时候，他们和太君一起登上城楼观察动静。大家正在焦急，西夏又派使者前来下书，威胁太君立刻献出边关，不然就要放火烧谷，将宋军人马烧个尸骨无存。太君把书信撕得粉碎，痛斥来使，叫他转告王文快快投降，否则就直捣飞龙山，踏平西夏大营。王辉正不解太君葫芦里卖的什么药，忽见远处火光四起，连声悲叹道，糟了，敌人放火烧谷了。太君仔细一看，这火光不在葫芦谷，而在敌人大营，便兴奋地说，王大人不要惊慌，这是桂英奇袭敌营的信号。太君传令众将立即开关出战，飞龙山后营起火，陆桂英等恍如神兵神将一般从天上降下来，西夏兵马惊慌失措，不战自乱，王文等大头目仓皇应战。王祥在葫芦口正要放火烧谷，忽见大营起火，猛吃一惊，谷内孟郊两人看见敌营起火，乘势杀出，王祥无心恋战，即率兵马逃奔飞龙山。王文父子的兵马汇合一处，还没有来得及喘一口气，穆桂英和孟郊二将分头赶到，紧接着关内大军也冲杀过来，宋军三路夹攻，西夏兵马大败，魏谷被乱军踩死，王祥也被杨文广从马上挑下来刺死。王文纵马逃跑，文广和桂英紧紧追赶，王文引弓搭箭直射文广，桂英快马加鞭跑到文广前面，一手将箭拨开，
文广一枪刺中王文的战马，战马驮着王文在原地打圈圈，穆桂英纵马上前一枪结果了王文的性命。宋军得胜收兵，寇准和王辉迎出关外，庆贺杨门女将又立下大功。杨七娘想起王辉打赌的事，一把将他的乌纱帽摘了下来，问他还做官不。王辉羞愧的无地自容。大军休息三日，凯旋回京，一路上人人争看杨门女将，个个赞扬他们的功勋。